俄乌两军近日频频使用空中力量发动远程巡航导弹攻势，备受关注。尤其是乌空军使用英国提供的风暴阴影巡航导弹，打击位于克里米亚的俄黑海舰队司令部大楼。这也被认为是乌克兰对俄罗斯尝试发动的一次斩首行动。那么，乌军连续多日针对克里米亚的俄军目标发动攻击，效果如何？苏24战机发射风暴阴影导弹，俄军到底有无防御力？本期节目，评论员李亚强、特约评论员石红共同在线深入解读。马上掌握最新消息。9月22号中午，位于克里米亚塞瓦斯托波尔的俄罗斯海军黑海舰队司令部遭到乌军导弹袭击，并燃起大火，导致大楼一侧坍塌。俄罗斯国防部随后透露，至少有1名军人在导弹袭击后失踪。俄国防部称，乌克兰的袭击行动发射了多枚导弹，其中5枚导弹被俄罗斯防空部队拦截，但俄国防部拒绝提供有关袭击事件的更多细节。当地时间9月25号，乌克兰国防部发布消息称，俄罗斯黑海舰队司令维克托·索科洛夫在导弹袭击中死亡，俄方对此暂无回应。乌军称，此次导弹袭击的战果丰富，共造成包括黑海舰队司令索科洛夫在内的34名军人死亡，另有105人受伤。黑海舰队总部大楼被严重损毁。乌国防部情报总局局长布达诺夫称，伤者中包括扎波罗热方向俄罗斯部队指挥官亚历山大·罗曼丘克上将，以及俄北方舰队第200独立近卫摩托化步兵旅指挥官奥列格·采科夫中将。乌克兰空军发言人伊格纳特9月24号称，对俄黑海舰队司令部的打击表明，俄罗斯在克里米亚的防空系统无法对付乌克兰接收和使用的西方远程导弹。俄黑海舰队前司令科莫耶多夫此前接受媒体采访时说，在乌军袭击俄黑海舰队指挥部后，俄军是时候打击乌国防部、武装部队总参谋部、乌总统泽连斯基的办公室以及位于基辅的其他决策中心了。外界从现场视频研判，乌军使用的是英国提供的风暴阴影巡航导弹。据报道，在打击过程中，乌军的苏24M战斗轰炸机出海以后，以40米的超低空掠海飞行，先在黑海上空发射了 AGM-160 MALD 空射诱饵导弹，迷惑俄军的防空系统，然后发射了风暴阴影巡航导弹。第1枚风暴阴影相当精确地命中了舰队司令部大楼西侧的会议室，第2枚导弹命中了大楼的入口处。此时这里有很多人，有进行抢救的，也有拼命通过门厅往外逃离的。这些打击呢，其实都是非常的协同的，这个动作是非常复杂的，有多种弹药呢协同进行打击，而且呢，它就是美军和西方的整个空中进攻的一个翻版。所以在这种比较复杂的，而且是特别有针对性的、长时间准备的，而且大量这个资源都投进去以后呢，它才会取得这样的成功。从乌克兰方面透露的信息来看，这是一次高度协同、战术复杂的打击行动，目标直指俄黑海舰队最高指挥机构，似乎在演练所谓的斩首行动。而有分析认为，美军的侦察机在黑海上空为乌军提供了目标指示。俄罗斯卫星社网站报道，根据24小时飞行雷达网站的航班跟踪数据，在黑海舰队司令部遭遇导弹袭击时，美国海军的一架 P-8A 正在黑海沿岸地区。P-8A 海神侦察机与美国空军的 RQ-4全球鹰高空侦察机和 E-3A 预警机会定期出现在克里米亚海岸附近。外界普遍认为，这显然是用来配合乌军导弹袭击的。美军曾声称，北约可为乌克兰提供1小时的时间敏感情报。目前，乌克兰发动巡航导弹打击的战术，首先就是通过北约的侦察情报指挥共享体系确定打击目标，然后通过北约自己的任务规划作战系统，为乌军导弹制定和规划复杂的突防弹道。那乌克兰呢，对于黑海舰队的打击它没有西方，尤其是没有美国的
全套的支持或者它的指挥组织保障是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不过，据报道，同一天，俄罗斯空天军远程航空兵也派出了10架图95M 熊式战略轰炸机，向乌克兰发射了至少43枚 KH-101、KH-55、KH-555远程巡航导弹，还以颜色。自俄乌冲突一开始，俄军就将瘫痪乌克兰空军基础设施作为特别军事行动的重要任务。冲突伊始，对乌克兰的11个军用机场、13个指挥所、14套 S-300和奥黄蜂防空导弹系统以及36个雷达站进行了打击。那么，乌空军战机为何还能屡屡出击？苏 -24M 搭配风暴阴影巡航导弹对俄军有怎样的威胁？乌克兰在独立之初从苏联继承了大批战斗机，不过由于军费有限，乌空军到俄乌冲突爆发的时候，仅有34架苏27、37架米格29战斗机、14架苏24战斗轰炸机和31架苏25攻击机具备战斗能力。据报道，如今大部分已经被俄军击毁，苏24战斗轰炸机也只剩下10架左右。苏24击剑手战斗轰炸机的设计来自苏联时代，它最大的特点是采用了可变后掠翼的设计，两种模式下使其能以1马赫速度在低空突防，或以1.3马赫速度在高空突防，具备强大的对地攻击轰炸和一定的空战格斗能力。苏 -24M 机身宽而修长，机长22.53米，机翼全展开时为17.64米，全后掠时翼展10.37米。其内部空间较大，驾驶舱可以容纳2名驾驶员并排乘坐。苏 -24M 装有2台涡喷发动机，单台推力可达11吨。为了增大航程和作战半径，苏 -24M 经常在2侧机翼下各挂一具3000升副油箱，机腹挂一具2000升副油箱。此外，苏24还是苏联时期研制的第一种具有空中加油能力的作战飞机，可用空中加油进一步增加航程和作战半径。苏 24M 共有8个外挂点，最大的载弹量8吨。在空战武器方面，苏 24M 安装有1门23毫米6管机炮，2枚260或260MK 红外制导近距空导弹，射程8公里。在空地武器方面，苏 24M 可以挂载多种空地导弹、反辐射导弹、制导炸弹、普通炸弹、温压弹、火箭弹、机炮吊舱等等常规弹药，必要时还能挂载战术核弹。由此可见，苏 24M 拥有强大的对地攻击能力，而且还是核常兼备。不过，乌克兰空军在弹药种类方面远不如俄罗斯空天军丰富，因此不具备核攻击能力，攻击灵活性也显著降低。今年以来，乌克兰空军在英国的技术帮助下，对苏 24M 进行了升级，使其能够挂载英国提供的射程近300公里的风暴阴影巡航导弹，具备了较强的远程打击能力，可以对俄军的后方军事设施发动攻击。此外，法国向乌克兰提供的斯卡普 1G 导弹也是由乌克兰空军的苏24挂载。斯卡普 1G 其实是法国版的风暴阴影，所以对苏24来说不需要再进行多大的改动就能挂载。有观察表示，为了防止遭到俄军的打击，乌克兰空军不断让苏 24M 在不同空军基地之间进行频繁转场，而且还在积极强化部分公路，使其能起降苏 24M。所以，如果俄军不能压制乌军苏 24M 的行动，就很难消除被乌空军打击威胁。除了发动巡航导弹攻击以外，乌军还出动了无人机。据报道，俄萨基空天军基地21号遭到了乌军的大规模无人机袭击。该空军基地位于克里米亚西南海岸，是俄军在克里米亚的最大空军基地。这里不仅部署了大量的苏30SM、苏34和苏24战机，还部署有攻击无人机部队。俄罗斯国防部宣称挫败了乌军的袭击。俄军的防空系统在克里米亚半岛上空摧毁了19架乌军发射的自杀式无人机，而乌克兰则表示，这是一次乌军事情报局与乌海军的联合行动，并造成了严重破坏。通过美国在第2天公布的分辨率0.3米的高清晰卫星照片判读，萨基空军基地的停机坪被炸出了数个大弹坑，一些战机掩体被摧毁，可能造成多架苏30、苏24被摧毁或受损。
如果这一消息属实的话，这会是俄乌战争爆发以来俄空天军遭受的第2次极为惨重的损失。那乌克兰呢这种打击啊，其实呢在黑海或者克里米亚方向啊，并不能改变现在的力量对比。俄军他会更加谨慎、更加疏散部署自己的力量，这会加大乌克兰呢继续打击取得战果的这种困难啊，他的这个再打下这个战果可能性就会迅速降低了。有评论称，乌克兰方面连续多日展开袭击行动，尤其是针对克里米亚的俄军进行重点打击。主要原因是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正在美国访问，并出席联合国大会。在西方国家对乌军反攻成效甚微表示不满的情况下，乌军想要以较大的战果为泽连斯基的出访造势，让西方金主感觉更有信心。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近日刊登了一篇题为《乌克兰为何加紧打击克里米亚》的文章，认为基辅方面一直坚称乌军能够收复包括克里米亚在内的所有被俄罗斯占领的领土，但西方伙伴却对此提出质疑，进而会导致西方对乌军行动的失望情绪的蔓延。在这样的背景下，乌克兰必须通过一系列的积极主动的纵深打击行动，来向西方金主证明，乌克兰武装力量还能继续打下去，以此来鼓励西方继续掏钱购买武器装备，支持乌克兰。这乌克兰呢打击克里米亚、打俄罗斯的黑海舰队这本身就是为了传递信号，就是要坚定呢西方继续支援他的决心。他急切的改变了目标，去打击俄罗斯黑海舰队。这个实际上呢就是一个政治仗，因为打击俄罗斯黑海舰队根本就对于这个前线战局没有什么直接的帮助。据美国媒体报道，美国总统拜登21号在白宫会见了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同时他宣布美国将再向乌克兰提供价值3.25亿美元额外军事援助。值得指出的是，泽连斯基访美期间还首次走进五角大楼，并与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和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马克米利等其他高级军事领导人会见。目前，美国政府再次面临停摆危机。通常，当美国政府关门时，所有军事活动都要停止，除非他们被认为对国家安全至关重要。而五角大楼发言人表示，将力保他在乌克兰开展的行动不被叫停。这也意味着，美国哪怕政府关门，援乌行动也不停。乌军向克里米亚的俄军目标进行了连续的密集打击，给俄军造成了重大损失。据报道，不仅黑海舰队总部被炸塌，停留在机场的多架战机也被摧毁。请教一下李先生，乌军对克里米亚的攻击行动为何屡屡得手？我们看到呢，俄乌冲突之中呢，乌克兰军队呢用这样的这种偷袭的手段，对俄罗斯军队的很多军事设施呢进行了很多次的攻击，几乎是屡屡得手。这个中间呢，大家可能会觉得它有一点不可思议。其实从军事意义上来讲呢，这种带有偷袭式的这种方式，还有这种打击方式呢，是非常非常难防御的。如果你要说我们讲堂堂正正的正规战，它一定要组织兵力、展开兵力，然后发起攻击，这样呢就会有很多迹象，不管是在战前还是作战过程中，都比较容易掌握。而这种偶尔打1发、打2发，甚至打个10发、8发的这种突袭式的这种偷偷摸摸的这种作战方法，就像游击队的袭击这样的行动呢，是特别难防御的，甚至可以说这个是在现代条件下的一种游击战的方式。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呢，我们讲了，不管是恐怖袭击也好，还是这种偷袭式的这种作战方式也好，它都难以有一个特别准确的能够把握住的规律。所以不管是在侦察探测也好还是在作战的反应也好还是组织防御也好，都会带来很大的困难。特别是在漫长的这种我们讲的那个战线也好国境线也好海岸线也好那它防御起来难度就非常大，想要全面监控做到滴水不漏，几乎是不可能的。有观察指出，乌军对克里米亚的俄军进行重点打击，主要原因是为泽连斯基访美要求更多援助造势，想要以较大的战果让西方金主感觉更有信心。请教一下石先生，您对此如何分析？乌军最近一段时间频频对克里米亚半岛，特别是对塞瓦斯托尔军港进行打击，可不简单的是讨西方欢心，以此呢让西方增加对自己的信心。
这种作战行动本身呢就是乌军和北约联手进行的，也就是说，如果没有北约的侦察、监视、通讯、指挥、情报控制、导航等等的技术支持那乌军呢根本就没有能力发动这样复杂的远程打击。所以呢，俄方都专门指出嘛，每次呢乌军对克里米亚半岛进行打击的时候，那在黑海上空呢就有很多北约飞机和无人机呢进行活动。很明显，这些北约飞机和无人机呢，就是给乌军的打击行动提供支持了嘛。那么，乌军和北约呢，对克里米亚半岛不断的进行打击，目的呢主要有这么几个嘛。一呢是对俄罗斯施加更大的压力，让俄罗斯妥协嘛。二呢就是想重创，甚至是摧毁俄罗斯海军黑海舰队。因为呢，如果俄罗斯海军黑海舰队呢完蛋的话，那北约呢在黑海的态势将会有很大的改善，也就是说，北约呢将会控制了黑海，而如果俄罗斯海军黑海舰队呢被重创，或者是被消灭的话，那么乌克兰就能够畅通无阻地利用黑海出口自己的粮食。当然了，北约呢也可以把更多的武器装备通过黑海呢运送到乌克兰。这样的话呢，显然更有利于乌克兰和俄罗斯的进行对抗嘛。所以呢，出于这些原因呢，就使得乌克兰现在加紧对克里米亚半岛，特别是对塞瓦斯托波尔军港进行打击嘛。日前，俄罗斯战略火箭兵部队展开大规模演习，投入了包括亚尔斯洲际弹道导弹在内的约300件装备参演。外界分析指出，西方在俄乌冲突上不断拱火，步步紧逼，俄罗斯不得不祭出核拳头予以震慑。那么此举能起到多大效果？为何说这次演习相较以往实战性更强？洲际导弹的演练科目也包含了反电子压制。那么俄战略纵深面临哪些来自美西方的电子威胁？多个这种临时的这种可能的这种发射点、机动发射点，这个就显然就比较贴近实战了。因为真正在实战状态下，你必须要密集的机动，才有可能躲避敌方的战略打击。包括变换多个发射点，让敌人事先侦测不到、摸不到，那么就增强了隐蔽性，增强了它核反击的这种可靠性。值得指出的是，俄战略火箭兵这次大规模演习还特别强调反电子压制科目演练，将操练在积极电子压制条件下执行作战训练任务。大家也看到，在北约的加持之下，北约的情报的这种支持下，那么乌军取得了一些战果。如果不加进这些内容的话，可能这种演习就离实战比较脱节。美军正加紧提高电子领域控制能力，以期在灰色地带冲突中取得更大优势。而美军的对外行动高度依赖于海军航母力量。那么其搭载的EA-18G 咆哮者电子战机，电子战能力如何？美海军装备的 EA-18G 电子战机是在 FA-18F 双座型超级大黄蜂的基础上发展而来的，与超级大黄蜂的气动外形完全相同，而且99%的零配件可以互换，区别主要是在内部的一些布线、接口、任务软件方面。这不仅降低了后勤保障的压力，方便航母对舰载机的整体管理和指挥，同时也节省了飞行员改装训练所需的时间与费用。EA-18G 的主要用途是遂行电子作战，装备了先进的电子战系统，包括电子干扰吊舱、战术干扰接收机吊舱、长基线干涉仪天线以及 AGM-88E 反辐射导弹等等。执行任务当中，战术干扰接收机吊舱在全频段不间断地对威胁空域进行监视，发现威胁雷达信号之后，快速识别雷达信号类型和型号，利用长基线干涉仪对威胁雷达源进行定位，并通过信息化管理控制程序安排电子干扰吊舱以多个窄波数对多个威胁雷达进行干扰和压制，必要时呢还能发射 AGM-88E 导弹进行反辐射攻击。值得指出的是 ，EA-18G 装载的战术干扰接收机吊舱还是世界上唯一能在对敌实施全频段干扰时，却又不会妨碍自己电子监听功能的系统。这项功能被研制方诺格公司称为透视，也就是可以让交谈双方无法交流，同时又令自己听清他们的说话。此外，机上安装的干扰对消系统还能在对敌干扰时保证己方的通信畅通，避免敌我通杀。
EA-18G 凭借这些先进的电子战系统，可以有效干扰160公里外的雷达和其他电子设施。这个距离超过了世界上任何现役防空导弹系统的打击范围，大大的提高了战场生存能力。不仅如此 ，EA-18G 还保留了 FA-18F 的全部武器挂载能力，具备强大的攻击作战能力。特别在挂载 AIM-120C 中距空空导弹的情况下，具有优异机动性能和 NAPG-79先进有源相控阵雷达的 EA-18G 根本无需其他战机保护，反而可以为其他机种进行护航，这样就可以实现一机多用，针对不同的作战对象灵活选择，是执行电子战压制还是进攻任务。EA-18G 的首战是2011年的利比亚战争。在战争发起之前，美国海军已经将5架 EA-18G 部署在意大利阿维亚诺空军基地和西格奈拉海军航空站。在2011年3月19号到31号的奥德赛黎明行动中，没有一架联军飞机因利比亚防空火力或空中作战而被击落。这个结果在很大程度上归功于 EA-18G 有效压制了利比亚的防空系统。期间 ，EA-18G 还挂载对地武器，对利比亚的地面部队进行了打击，充分显示多任务能力。去年3月，美国派出6架 EA-18G 电子战机飞往欧洲，部署在德国的施庞达莱姆空军基地。五角大楼发言人当时表示，这是为了加强北约东翼沿线的核阻力与防御能力，并非用来对付在乌克兰的俄罗斯军队。而在这个方向，除了针对俄罗斯，还能有谁呢？气象。在俄战略火箭兵举行的演习中，包含了导弹部队反电子压制训练科目。请教一下石先生，俄军具体是如何演练的？在俄军本土也会遭到电子战威胁吗？俄军战略火箭兵如何反电子压制呢？俄方没有透露一点风声，因为呢，这是俄方演习中的绝密内容啊。如果俄方说的太多的话，那北约呢也会从中获取很多信息啊。但是呢，从俄军战略火箭兵在战时要想保持的有效作战，关键呢是保证自己在通讯指挥方面的畅通嘛。所以呢，在反电子压制方面，俄军战略火箭兵呢，也就是在这2方面去进行重点演习的。那包括呢，在通讯方面确保呢卫星通讯呢就能够畅通，还有呢采取更多的通信频段，以及呢在跳频方面会更多。因为呢在通讯过程中呢，如果频率呢跳来跳去的话，那对方呢就很难准确捕捉。俄军现在的演习，也就是有针对性的去进行的，特别呢是要在战时强调如何对抗了美军的这些电子战飞机。美海军曾多次出动 EA-18G 电子战机与 FA-18EF 战斗机、F-35C 战斗机组成攻击机群，演练对远距离目标进行打击。请教一下李先生，这将是美海军今后空战的标配吗？可以认为这是美国海军未来对海空作战的一种标配，这也是无奈之举，因为美国海军现在没有更先进的这种我们讲第4代战斗机了。F-22一个是停产了，再一个是空军使用的，美国海军只有这种 F-35可供使用，所以呢，它只能用 F-35来挑大梁，这个呢是毫无疑问的。但是 F-35本身又有很多的先天不足，不管是它的机动性能也好，还是它的所能搭载的武器也好，甚至它的不具备巡航能力这样的缺陷也好，它存在的问题多多，并不是一款美军认为可以应付下一代战争的这样的武器。至少它还有很大的不足，但是下一代战斗机现在并没有出现，美国也只好用 F-35系列的战斗机来挑大梁。那么同时我们也看到了，为了保证隐身能力 ，F-35呢还是不能够带大量的外挂的武器，但是 FA-18超级大黄蜂这样的综合能力的战斗机呢又不具备隐身能力，所以在这种无奈情况下才采取了这种搭配组合：一可以夺取制空权；2可以对海空甚至陆地目标实行有效打击；3也可以为所谓的美国的霸权提供必要的支撑。从这综合几个方面来讲，很可能 F-35搭配 FA-18超级大黄蜂，这是未来美国作战的一种标配型。